人跌倒了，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什么人又怎么的脆弱堕落？经历大概电视看看多少人努力勇敢走下去，是否应该认错？真心一切都还没有拥有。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稻香风的吹去奔跑，微笑小时候的梦我知道。不要哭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，向前的歌依靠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